嗨，罗云熙，你好啊。正如你说，每场相逢都可遇不可求，我们恰好拥有这份难得的幸运。云熙，一直连轴拍戏辛苦了，要注意身体，好好吃饭。愿你星光熠熠，每天拥有快乐。请你相信，以后的路一定会有越来越多的我们陪着你。你们一直以来的陪伴和鼓励，不断地治愈我，温柔又强大，渐渐走进我的内心。现在，我想写封信给你，请你听我说。